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。聖彌額爾總領天使在戰爭夜子保衛我們，免我們陷入魔鬼邪惡嘅陰謀。但願上主譴責他，但願上天萬軍嘅統帥，求你因上主嘅威能，把徘徊人間引誘人靈，使其所望嘅撒旦打到地獄裏去。阿們。天國嘅卓越皇后，眾天使嘅偉大母王，你在天主手中領受咗踏碎魔鬼頭顱嘅權力，也接受咗打敗佢嘅使命。為此，我們謙卑地懇求你，派遣你嘅天軍援救我們，使他們在你的命令指揮下，處處追擊地獄的惡魔，驅逐他們無恥的陷害或侵襲，再把他們打入地獄裏去。聖彌額爾總領天使，所有嘅統帥天使們，請保護幫助我們。親愛嘅母親，我們永遠愛你，依靠你。天主嘅母親，請派遣你嘅聖天使們保護我們，讓惡魔遠離我們。阿們。天主天神為上仁慈，今夜賜我護守仁慈。阿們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們。